小天后蔡依林在小巨蛋开演唱会，不止吸引许多粉丝，就连演艺圈好友也很捧场。曾和她一起拍 MV 的林心如就和徐伟宁两人到场支持。镜头前笑得很开心，林心如 po 出合照，上面写着今晚很开心。演唱会后又和好友谢家健、邹承恩聚会，只是却有同场观众捕捉到这样的画面。身穿白色上衣的林心如和一旁徐伟宁两人手拿玻璃酒瓶，瓶口对嘴呈现仰角，看起来就像是在畅饮，让人质疑两人一边看演唱会一边喝酒。不过直到截稿前，经纪人都没有回应。据平面媒体报道，徐伟宁经纪人解释是同行有人带酒进场，两人只是拿起酒瓶把玩。而林心如经纪人也表示，照片是静态的，无法呈现现场真实状况，不能以图论定。不过朋友带酒进场违反小巨蛋规定，代替有人道歉，艺人台上台下一举一动备受关注。这次两人被拍到疑似在演唱会上喝酒，也引发讨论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